香港来了一位风水大师，名字叫徐洪浩。这个人挺了不得，据说还是中国生命科学协会的理事。说香港那个顶级富豪李兆基啊，娶儿媳妇儿都得他给这个算命看相。可是这位徐大师呢，被请到浙江诸暨到美容院去讲课讲风水，结果呢，他一给所有人算命呢，他所有的客户都说：“哎呀，你这算的太准了，太神了。”可是就这么一位徐大师却被当地的警察给带走了，抓起来了。那么这位徐风水师他自个儿的风水怎么这么差呢？我应该估计你心脏和妇科这一块最好去检查一下，应该是不太好。是什么叫是不是有无胎记、身患合并、家产几何、客户隐私，风水大师徐洪浩只消一眼便了如指掌。我今天讲的这些有没有不懂的地方？他究竟掌握何种神通，让阔太太们不惜一掷千金？他又因何东窗事发，被指涉嫌诈骗？显学、玄学、风水学走红，暴露了怎样的隐忧？老梁观世界，为您破解：风水师喜欢什么人？有关这位徐大师呢，在浙江诸暨的美容院呢，给很多这个客户看风水算命啊。咱们这块呢，相关有个视频，咱们先看看这个视频。八字中间火太旺，特别小心注意，一个是内分泌啊，要特别小心；还有一个是肾脏和妇科这一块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我应该估计你肾脏和妇科这一块最好去检查一下，应该是不太好的。是不是这样？是不是？对啊，基本上我大概该说的东西已经都说完了。你准备和朋友一起过来？对啊，就都认识了。我今天讲的这些有没有不准的地方？啊，准的话呢，你就站起来给大家鞠个躬；不准就摆摆手就行了，好吧？啊，行。你看，他几乎给谁算，谁都说你算的真准。为啥呢？这徐大师可不是光说是，哎呀，你这人呢，什么运气好坏呀、啊，将来如何？他不是，他说的有些东西你觉得特神。你比方说，说你这个肝上动过手术啊，有是吧？说你身体哪有个痦子长哪边了，他这都能跟你说出来。你老公是干什么的，靠什么发财，全知道。有的人说这徐大师这么准，怎么警察把他给抓起来了呢？而且抓起来的理由说他诈骗，他算的这么准，怎么能是诈骗呢？咱平常说算命的骗钱骗钱，你人算这么准，你不能说骗的。那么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是他的一个客户把他给告了。那么这个是怎么回事呢？咱们首先把这个过程给大伙捋一下。只是人不知道在什么时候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，于是呢，有很多人会求助于我们研究做风水。我们看到的视频呢，是这个浙江诸暨某个美容院搞一个什么几周年大酬宾。怎么酬宾呢？就是免费呀、啊，让自个儿的 VIP 客户来听听香港来这个徐洪浩风水大师的讲座，来给你讲命理呀、啊、命相啊、运程啊、风水啊，讲这个。说这个风水大师是他画重金请来的，好像一节课就要好几万块钱。普通的顾客还是，他是不告诉他们的，只有我像我们这些 VIP 啊、老主顾啊。然后老板娘跟我们想让我过去听。那么这位沈女士呢，是个很有钱的老板娘，能有30多岁，有钱，平常就总到这家美容院，这美容院档次挺高，到这儿来做 SPA 呀、什么康体呀、美体呀、全身护理呀，总来，就是这个美容院的 VIP 客户，这样呢就免费的得到了一张讲座的入场券。他一想，免费的，我来听听呢。结果到这里一听，他就迷上了。通过看面相，他就能知道我的家庭情况、夫妻之间的感情，然后还有小孩子的那些学习啊，还有家里面其他人的健康问题，更甚至包括我身上哪边有疤、哪边有痣，他都能够算得出来。他以前也算过命，算命，但好像别的给我算命的都没他准，他说的真准。结果呢？这课讲完了呢，美容院的老板又过来告诉他：“沈女士，恭喜你，这个你又中奖了，你可以单独跟徐大师聊聊，有什么问题问他。”哎呀，沈女士乐坏了，说这机会太好了。于是听完课的第二天下午3点钟，他来到当地一家星级酒店。
进屋以后，我看到房间里面的摆设很奇特，气氛也很神秘。然后刚刚进门的时候，就有一个工作人员跟我讲，为了尊重大师，要把我的手机暂时保管一下。就这么的，就跟这徐大师聊上了。帮我们家里面，就其他人也一起算一下，然后包括家里面的那些摆设啊，要怎么摆才好啊。这沈女士当时一听，十九万八不贵啊，因为她是有钱的主啊，说这一年的灾都能找你花。行行行，那这我这我也没带那么多钱呢。我说徐大师说啊，那你带卡了吗？啊，我有卡。旁边蹭有他个随从送上来个 POS 机，你说这一条龙服务。这沈女士也没想，拿着卡刷在 POS 机上一刷，刷了十九万八。这还不算完呢，这徐大师又向推荐说，你家里头啊哪哪有点事儿，你得搁点这风水的，比方说这桃花瓶啊、小水晶球啊、小八卦啊，反正向他推荐了一些这个这风水的一些物品。这些呢沈女士也花了好几万，刷卡把这些买了。他这下心里头托底了，有这大师保我平安呀，我这舒坦多了。回到家呢，他就跟他老公说这事儿，他老公说不对吧，你是不是让给骗了？那沈女士，我怎么让他给骗了呢？她老公就说了，说我们单位有个人，女同志也是，有俩钱也找这徐大师给算了，也买了一堆这风水的东西，跟你这一样，这不就桃花瓶、铁八卦，对，都有这些东西，人家就花五万，你怎么花十九万八呀？人家也是一年呢。沈女士琢磨，她也是啊，这有点不对了，为什么收费不一样呢？为什么收费不一样呢？他这时候沈女士就有疑心了。你看人有时候啊，在对话过程当中容易被洗脑，回过头一人冷静冷静，在家旁边帮他分析，他就觉得好像不对。于是呢，他就报案了，派出所就来人了，就把这个徐大师住的房间呢给搜查了一遍。一搜查发现满道人，在这徐大师这房间里头有不少表格，就跟他平常填那个打印的表格似的，非常正规。这表格是什么呢？是徐大师算命这家美容院他们给提供的表格。这表格是什么？比方说客户沈女士啊，多大年龄，干什么的，身高体重，疾病史是什么，甚至这里还有什么呢？老公干啥的，孩子干啥的，包括他身体一些特征。你看他做这个 SPA 呀，做什么媒体呀，这肯定得是里头的这个女服务员呢帮沈女士做，来给他按摩什么的。他身上哪长痦哪什么全知道，甚至有否得过妇科病，动过什么手术都有，甚至底下还有什么呢？他的性格是啥？出手大方不大方？我建议你向他收多少钱？哪个消费档次全有。你比方他家好几个亿的，那花十九万八玩去的，他家可能就一两千万，那你收他五六万就行了，就这个建议都有。而且这表格这么一厚一沓，这一下警察就明白咋回事了。怎么回事呢？这个徐红浩啊，和这美容院都谈好了。就说我要一次收十九万八，40%归美容院，60%归我，双方合伙。美容院负责什么呢？给他提供这些资料。说这资料哪来的呢？你琢磨琢磨，咱们有不少观众朋友也去美容院做过美容啊，一般的面部护理呀、什么身体护理呀、康体呀之类 SPA， 一套流程下来得好几个小时。这好几个小时，你给你做这些的技师，那肯定得陪你姐妹跟你聊天，这女的跟女的一聊上没完了。这自觉不自觉间，这沈女士呢就把家庭情况啊心里头的事儿啊，123321，就等于跟这女技师都说了。这女技师回头赶紧记下之后，作为基础资料提供给这个徐大师。徐大师就根据这个，你说他都知道了，他能算得不准吗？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我应该估计你肾脏和妇科病患百分之90%应该是不太好的，我的手段是这样的。对，而且也知道你家庭状况啥样了，然后我根据这个决定向你要多少钱。所以他这些都是美容院给他提供好的资料。其实这个我们记得这个古代人，太太，你找谁啊？我到二楼看相啊。看相啊？起码身份证拿来登记一下。反正就是这个人在楼上算命，楼下呢有看门的，你进来之后呢要上去算命得先在他这登记，得把你姓名啊什么基本情况登记完了。我的身份证啊，我登记一下啊。万一有事的话，要通知你家里什么人呢？通知我先生或者我两个儿子。那万一他们都不在，那我要通知谁啊？
我爸爸妈妈都可以吗？哦，那你爸爸妈妈几岁了？我是怕他们万一年纪太大，让他们吓着了。我爸爸72，我妈妈70岁。哦，可以了，谢谢啊。这就可以了。是，谢谢你啊。他这一登记呢，有人跟你聊会儿天功夫呢，他把这登记搁到传真机，传到楼上。楼上哗进来一看，这算命师就知道了，等你进来，你姓啥叫啥人全知道。你看，我看应该是住在香港的南方，对不对？对，有了。你呢，注定有两个儿子而没有女儿的命。你爸爸也属羊啊？没错。你妈妈是属鸡的。哎呀，你比神仙还灵啊。好，那好极了，现在注定我们两个有缘，我就开始替你算了啊。好，现在请你先看看我们这个 menu 啊。何太太，你是想大蒜呢？这和这种骗术是如出一辙。后来这警方就审问这徐大师，一审才知道他是四川商学院毕业的，念大专干嘛呢？今天才34岁，是原来杭州推销化妆品的一个讲师，后来觉得这玩意挣钱少，跟同伙商量商量，咱开始带风水吧，怎么骗？在网上做网页，做得很精致，又做假履历，又借推销化妆品说跟哪个明星合影，然后把这个拿上来来吹嘘自己，伪造一个从香港来，又说给李兆基儿媳妇相面什么的，把这些都弄好了，开始行骗。前方也有风水的，第一个，五行中前是金，红色属火，我是克金的，所以前方没有问题。他行骗在哪儿呢？就刚才我们说这美容院，为啥？他过去推销化妆品的，他对美容院很了解。他在向警方交代的时候，他就提了，说这美容院好骗，为啥？